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全国投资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趋势指标，我是启发投顾先生。台北股市今天开平以后直接下杀一波，那中场跌11点，量扩增到1060亿。那我昨天没有上节目哦，那很多投资们都看着我的电视节目的预告的加权在做判断。好，那今天就有投资朋友打电话来，老师你今天怎么做怎么做。好，那我今天教各位今天怎么去做。来，好，来我们来看哈，这种功夫、这种技术，如果你到免费技术班，我会教你哈。今天开盘在这里，9:05，那你这个懂的话，其实，你在做指数的空间，你就不会追涨杀跌。今天很多人买这里，然后从这里跌下去，事实上这里跌了大概60点左右，60点很多钱呢。好，那我们怎么去抓？如果在这里我们没看到，对不对？技术分析是要在你看到一个现象，你后面就要全部把它给抓出来。最后跟 K 棒是这里，是昨天的尾盘高，他告诉你，哦，原来今天的高点是9565，今天的高点是9565，低点在9515，所以你在这里，如果你是做指数的部分，你就可以知道，哦，如果来到这边加权指数到这边，那期指的部分大概这里也是高点，对不对？那下杀下来的时候，跌破这个点9515，很多投资朋友会在这里砍，那反而这里是低点。那你学到有什么好处？高点你事先算出来，低点你算出来，你这一段你就可以赚到，甚至你就不会做追涨杀跌的动作，了解吗？好，那明天怎么看哈？明天这个盘，我先跟我讲，明天的盘不会太好，为什么？第一个，从这里来看哈。今天最高9564，我这里都已经算出来了哈。第一个，好，等一下再教个波段的一个说的部分。他来到这边，明天扣高转折，明天扣高转折，它形成线下空盘，了解吧？所以明天是一跌难涨哦。我先跟各位讲哦，事先预告给各位的哈。好，那短线怎么去看？你波段短线都要会哈。2月8号我说预告，2月9号我说正对收向上在这里，过三关价的中关在这里，正对收低向下在这里，破双关价的下限在这里。今天收盘收9543，这加权的部分，那我加权可以去做预算，我当然我期指也可以预算，但是加权因为可以做加权不能做交易，所以可以预告给各位，但是期指的部分我不能预告，因为金管会有规定。那其实我用加权你就知道哦，我加权可以算，我期指就可以算。所以今天2月8我们讲明天2月9号，这里是空底，这里是多底，这是短线的，短线的，了解吗？这是短线的。好，那这个预告给各位。好，我的节目是每天事先预告给各位，我不会事后诸葛亮跟投资不谈。那我们算出扣高转折嘛，对不对？那这扣高转折怎么算？这扣高低转折怎么算？这个礼拜六，早上在台北，下午在桃园。早上在台北，下午在桃园的三关价免费讲座，你来我会告诉你超准确的波段行情规划。你比如讲，这个低点这里算出来，这个高点这里算出来，来。这里没看到，我算出9090，这是波段的哦。
这里最低9078，然后呢，来到9078，我就跟各位讲，这个点会来，这一段空间9078到9064，这里差500点空间，你到我免费技术班，我会教各位怎么去算。好，好，那这个低点由这一段，这一段就是这一段算出来，9296。这个最低是9281，也就这个点这里算出来，这个点这里算出来，那这个点这一段我就算出来，所以来这边短线上你要保守一下，因为初步的空底区它已经到了，然后扣高转折，高转折，然后它未来会回跌哪里，你会不会算？如果你不会算，那你真的要来学。好，这个礼拜六早上在台北，下午在桃园，三观价免费的讲座，超准确的波段行情。你之前如果学过，你就可以知道哪里是低点，哪里是高点。哎，这个我都事先节目上算给各位的哦。那在免费技术班，我也可以教你这个低点这里算出来，这个低点这里算出来，这个高点这里算出来。那未来回跌会到哪边？就这一段呢？我已经在教各位的，那你不懂没关系，你到我的免费技术班来。好，然后呢，你到我免费技术班来，2月11号礼拜六早上在台北，下在桃园，你来，我会告诉你如何预算隔日的涨跌跟点数。就比如讲，涨跌的部分，明天是一跌难涨啊。你第一个动作就先算出扣高低转折，这都事先做预算的哦。明天扣高转折，明天扣这里。礼拜四扣这里，礼拜五扣这里，下礼拜扣这个，这告诉你未来的3天都是扣高转折，它是不利多方的。那这个怎么去算？2月8号如何算2月9号？然后你2月9号如何算2月10号？哦，我都会教各位。好，但是你要带着计算机来啊。好，你讲2月8号我们就事先算到明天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开板以后如何做调整？这都是很高干的技术，都事先预算的，外面你是学不到、哦。好，还有传统技术分析的盲点。好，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带量过颈线要买，那站上颈线你进去买，事实上它已经是涨了一段了，你为什么不在右肩买？好，很多人告诉你站上季线买，你为什么不在破线的时候乖离很大的时候进去买，反而站上季线再买？对，你站上季线去买是很稳，是比较稳，但是重点是你已经是在股价或指数涨了一段你才进去买，那你如何去学习到买在低点，个股低买高卖？就比来讲3673的 TPK 今天再度涨停板，很多投资朋友，很多的投顾老师会讲，但是呢，会讲有没有人做？都没人做啊。我在买 TPK 的时候，很多人都已经知道，我就事先预告给各位。怎么算？我这里没看到，事先告诉各位，要不要再算一次给各位？你不会算没关系，带着你计算机到免费技术班来，我告诉你，这里都没看到。那告诉你，哪里可以买 TPK， 如何低买？这很重要哦。那我先跟各位讲，我不是只有用这种技术，你到我免费技术班来，我还有其他的技术分析。他告诉你46.08，这边是可以买。有没有证据？我买的时候，哎，我跟各位讲哈，我都是在低档的时候跟投资们谈的。你这样做股票，你从底部进场，你安安全全，你可以赚得很稳。10月26号再买一次，好，记住了，这个我都事先跟各位讲了。我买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不会，这里是破线，不会有人买。10月26号再做盘整，我都压回整理跌势买，也不会有人买。这个礼拜一一开盘没多久我就买了，当天就涨停板，一开盘在低档，当天就涨停板。好，10月14、10月26。我买的时候就跟各位讲了，
6月6号最后一次加码。那我试问各位，我低档我可以做得到，我在这里来做加码，今天涨停板73.3，那未来会涨到哪里？我问你，你知不知道它高点在什么地方？你到我免费技术班，我可以用最少5种特殊的技术分析告诉你高点在哪里。我既然可以抓到低点，我就可以知道未来高点在什么地方。这就是低买高卖啊！你做股票不就要这样吗？包括来联发科，200块的时候叫各位要买，2454，这里告诉你要买，我们在这里跟各位讲，这附近要买。这是联发科，那来到这边是不是破线？这传统技术分析的盲点啊，这一根是不是破线？破线怎么可以买？传统技术分析的盲点啊，破线你绝对不会买啊。但是我为什么我会买？因为扣低转折来到多底区，怎么算？节目上我不方便告诉各位。那这个礼拜六早上在台北，下午在桃园，你来我教你教各位。最简单的用三关价是这样算，还有其他特殊技术分析。重点，我买的时候开红盘第一天，2月2号破线又有利空，是买点，因为它扣低转折来到多底区。你或许会想说，老师扣低转折多底区啊，怎么去算？还有其他特殊技术分析，我的这些技术分析你外面都学不到的。那未来联发科会涨到哪里？我会不会算？我当然会算，我当然会算。包括来2049上影，最近有没有很多人在讲上影？有没有？有哈。我买这里，买这里，买这里。为什么我都可以买在低档？来。我买低档的时候，就是低买嘛。如何低买嘛？我不是告诉各位吗？做股票，你如果没办法去抓到低点的话，那你在追涨杀跌，那是很危险的。11月25号、12月9号，最后一次加码是过年前1月20号。来看一下。11月25号在这里，这里大概在129、130，我这里算出来，这叫上影。再来，12月9号，这才140几，这130，这140，再来这一根 K 棒，1月20号，这才154。今天172，那它未来会涨到哪里？我是不是买在低档？全投顾的这分析人员大概只有我一个人是在买低档，所以如何去低买高卖？那高卖要卖在哪里？带着你计算机到我免费技术班，我教你怎么算。我既然可以抓得到低档，我就可以抓得到高档。事先预算，行到文珠公有来波比，无来你的代志。啊，探钱阁兼奥秘机，你来探钱阁兼奥秘机，因为，你来跟我有缘，你有缘，有缘，啊，我就会教各位，我就会教各位。好 ，OK， 那凯盛，我是不是一直在这里买？一遍、两遍、三遍、四遍、五遍，都在底部买。我是跟各位讲，83到77，就80块附近要用力买。11月底我买。12月初我买，都是买在相对低。12月29再买，12月30号再买，1月19号过年前继续买。买完以后就开始喷出，最高来到106.07。
这是低买高卖的一个所谓技术。那或许你讲说，老师啊，还有没有低买高卖的？还有没有低买的股票？来，你到我免费计算，这个礼拜六到我免费计算，我告诉你，这一档底部出量，它从高档这样子跌下来，现在在这里 ，TPK 的翻版 ，TPK 我买在40几块、50几块，现在已经70几块了。那这一档现在是在这低档，扣低转折来到多底区，那怎么去算？那这一档是什么股票？你到我免费计算，我教各位。那这一档最少会涨30%以上，最多会涨到60%。哦，还有这一档，一样，从高档跌下来，底部出量，扣低转折来到多底区，这凯盛的翻本，凯盛的翻版，凯盛从80几涨到106.07，对不对 ？TPK 从多少？从40几块涨到70几块，那这两档未来很多人会来追，那我都是低买高卖啊。那指数的空间，我懂得怎么做操作啊。所以我都跟各位讲哈，带着你计算机来，你到我免费技术班来，尤其你有做期指的，你一定要来学，而且是完全免费。因为我跟各位讲哈，因为我就看到很多做指数的投资朋友，杀走吸引流，砸走高顶顺。然后做追涨动作，那是一辈子赚不到钱。如果你没办法事先短线上事先算到明天的高点跟低点，那怎么去做调整？一开盘你怎么去做调整？那你如果不懂的话，你不会去算的话，那你一辈子不可能赚钱。因为你是懵懵懵懵，你是本兵带着钢盔往前冲，冲来冲去，冲固绝对出代志嘛。那个股的时候，我们都是低买高卖。那这两档，我要等涨上来，我才会公布。之前的上银、TPK、凯盛、联发科，包括可成，我都是买在低档啊。我可成买在低档，也不会有人买啊。过年前呢、啊，那为什么都可以在低档买？那为什么你做不到？所以会不会很多人来听？因为很多投资朋友他已经很厌倦那种追涨杀跌的日子。那一般的投顾老师大部分都是追涨。那你何不来学学嘞？如果在低档，如果事先做预算，然后我教的技术分析都是你外面学不到的特殊技术分析，好，这种秘技大公开，秘技大公开，好，2月11号礼拜六早上在台北，下午在桃园，你来，我会告诉你如何事先预算隔日加权，好，要涨或要跌。那当然，我会教你如果去事先预算台指期波段。行情怎么去过规划？台子期在免费技术班上面我会教你，还有传统技术分析盲点。那个股如何低买高卖？好、哦，需要帮忙，想要赚钱学技术，而且是完全免费的，让你体验一下，真的有那种可以事先算出来的。你来，你算好，我教你，你算了。以后你就知道真的是这样，你未来会变高手。好，那座位有限，尽早报名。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现场再跟各位继续谈。机上盒让电视有无限可能，现在申请还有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，数位超 easy。难得秘籍大公开，好、哦，那我会教你，如果事先预算，隔日台指期要涨或要跌，还有点数怎么做规划，事先做规划的一个说技术，还有超准确的波段行情规划，个股低买高卖，还有解析传统技术分析盲点，速拨02389-8689，02389-8689。福报平安，花开富贵，新年到，财运到，其他投顾迎春大回馈，年年发贺岁专案，优质名师团队，领先正确资讯，最大的优惠，最佳的绩效，通通都在年年发，让你财富连连发。其他投顾祝您财源滚滚，好运来，日日进财，年年发，要选就选最好的其他投顾，02-2389-8689，2389-8689。
您是要消极的等待机会，还是要积极的创造获利？其他投顾帮您启动制胜的关键，发现财富的钥匙，勇敢做出您明智的选择。咨询热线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 Choose your own life， 鹅牌气密窗。啊，不来电话啦，快点快点，这边要接吗？真紧张了。啊，不来，我接。我来，你看。当我们同在一起，分享幸福更 easy。善用三 C， 幸福三 T。教育部关心您。好，换回到现场。我凯盛买这里有没有低买？这里在做加码，这买三次，对不对？那买的时候我都已经跟各位讲过了哈。这高票能够低买，你这辈子是大赚小赚，跟着赚而已，对不对？来，联发科，我买这里是不是低档？可成，我买这里是不是低档？现在在这里，这220几，现在260几。上银，买这里，买这里，买这里，这边是不是低档？凯盛，在低档。这两三四个买五盖，每档都赚钱了。我不会叫投资朋友去做追涨的动作。你要做股票，你大波段这样就好了。那你会赚到很爽很爽。好，那之前这几档跟不上的没关系，这两档免费技术班送你，扣低转折来到多底区。好，你看我电视节目，你做凯盛、可成、联发科。TPK 就是大赚钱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你要跟上。免费技术班，我教你怎么去精算它。那为什么这里是买档买点？今天2月8号，这一档一样在低档。那这种股票现在不会有人买。那你到免费技术班，我教你如何去算，如何去仔细的算。那这两档最少未来都会涨3到6成。信不信？你看到我上瘾有没有赚？是不是买低档？可成我是买低档，联发科是买低档，凯盛是买低档 ，TPK 是买低档，这样就好了。哦，废话我不跟各位多说了。探井有技术的吹蛙，探走宝家强者不狼。那学习这种事先预算的技术，那这种秘技大公开，好。2月11号礼拜六早上在台北，下午在桃园，好，超准确的波段行情规划，事先做预算的，预算隔日台指期要涨或要跌，跟点数，还有怎么做调整，基本我教各位传统技术分析的盲点，好，还有个股如何低买高卖，你学到以后，你未来不用去参加这个老师，这个老师不用了，你到我这边来，而且是完全免费，我愿意要教你，那你就要打电话，座位有限，尽早报名。祝各位明天操盘顺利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无限可能，现在申请还有数。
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。数位超 easy， 生活更 happy。二月十一号礼拜六早上在台北，下午在桃园，三观价免费的技术班，好，座位有限，尽早报名，速拨023898689，023898689。报平安，花开富贵，新年到，财运到，其他投顾迎春大回馈，年年发贺岁专案，优质名师团队领先正确资讯，最大的优惠，最佳的绩效，通通都在年年发，让你财富连连发。其他投顾祝您财源滚滚，好运来，日日进财，年年发，要选就选最好的其他投顾，02-2389-8689，2389-8689。股海茫茫，千变万化，多空趋势如何掌握？其实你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启发投顾卓越理财团队整合优势资源，以领先实力和一流绩效成就您的财富和美好人生。最好的选择永远只有一个，启发投顾，02-2389-8689，2389-8689。消灭登革热，仔细清扫，立即做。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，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纹，花瓶底部盆栽底盆要常常刷洗，避免纹软附着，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质量干净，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积绝的小帮手哦。防治登革热，清干净，倒干净，刷干净，晾干净，大家一起来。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人生，有相伴的现在，或是期盼的未来。啊，对对对。然而，我们都知道，妈，每个人都会老。老不应该是烦恼。老应该要照顾好。长照2.0，我们照顾您。台湾人很环保吗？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是不是一只鸽子背着高利贷？那是环保标章。你看这个有说环保啊，你看纯天然，讲究好，不是吗？有环保标章才是对健康好，对环境好，而且经过政府验证通过的。最好还是上绿色生活资讯网。